小鸟和基普16吵人的大鸟。一天下午，基普刚刚睡醒午觉，他舒展了双臂，基普向下望了望小鸟的巢，小鸟还在睡午觉。基普抬头看了看天空，他看到天空中有什么东西。一只很大的鸟从公园上空飞过，那是一只很大的鸟。哦，不好啦！基普叫道。是另一只老鹰吗？那只鸟很吵，哇哇哇！它叫道。那只鸟离树越来越近，声音也越来越大。小鸟，基普叫道。小鸟，那只很大很吵的鸟也叫道。小鸟，基普说。他感到很疑惑。就在这时，小鸟醒来了。鹅小姐，小鸟喊。鹅小姐，基普说。现在基普更加疑惑了。小鸟，基普说。你认识这只鸟吗？是的，小鸟说。她是我的老朋友鹅小姐。Little Fox